美国人当时很多人之所以能够发家，就是发现了石油的油井，然后自己把这块地给占了，把印第安人赶走了，然后打出石油就成了大富翁。所以美国人对石油有一种就是一看见石油两眼就放金光。那么哈里森·福尔曼那时候在陕北拍摄了大量的中国油田的照片，也就一点也不稀奇。可是这些照片里面显示的这个油井呢，多少让我们感到有点怪异。首先这个油井显得挺简陋的，但它确实麻雀虽小五脏俱全，里面什么东西都有，包括钻井盖啊，包括输油管呢、储油池，甚至包括运输的工具。这运输的工具跟世界上哪儿都不一样，因为世界上要是运石油的话，那个石油你想都是用超级油轮来运的，那都是一个一个大桶来装石油。这边却不是，是用两个大概比现在的汽油箱大不了多少那样箱子啊，做成一个驼架放在那儿。这个我们当时有点奇怪，说难道当时那八路军跟别的这个石油工业的厂家想法不一样吗？后来说这不是，这是因地制宜，不得不如此。因为当时八路军运输这些石油产品的主要的工具是什么呢？不是卡车，延安当时没有几辆卡车，是用毛驴的。太重了的东西毛驴驮不动，所以才出现了这样奇妙的装置。当我们真正的去追寻陕北的石油工业的时候，却发现它的确是一个相当不错的工业项目。那么陕北的石油工业是什么时候开始的呢？是八路军一手缔造的吗？最早的照片是在1905年，在1905年的时候已经有人在陕北开始勘探石油。那为什么他跑到陕北去勘探石油呢？这是因为在宋朝的时候，有一位大科学家沈括，他在他的作品《梦溪笔谈》里面就曾经提到在盐场附近有石油。那这种石油呢，当时是可以渗出到地面的，而且当地的老百姓已经知道怎么样利用这个石油了，那就是把石油拿来点灯，可以用它来做墨汁。于是美孚石油公司在1905年就带着设备就到这儿来了，要打了几口油井。1914年，北洋政府与美孚石油公司签订了中美陕浙二省石油合同，双方合作勘探开发。接着，中美双方派出地质人员调查陕西石油。1915年，美孚方面撰写了《陕西地质调查总报告》，报告中肯定了以下四点：一、陕西确实有石油可以开采；二、油质极佳；三、分布极广；四、产量足够供应商业需要。有了这份调查报告之后，美方设备开始陆续送达陕北。然而在随后的开采中，美方却发现了问题，当地的石油产量并不足以供应商业所需。至此，中美合作的陕北石油勘探宣告失败。